好一个，今天我们来给大家介绍一个非常牛逼的脚本这个是缠论脚本。那了解缠论的小伙伴都知道，就是缠论是非常牛逼的一个策略。那这个策略呢，能够把它通过代码的形式写出来，在 TradingView 上面去发布还是比较少的。这个是我见过的，做的比较全面、比较专业的一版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现在图形上面的话呢，是有这个比线段中枢，还有本级别、次级别的买卖信号都可以看得到。我们可以简单看一下它里边的一些参数的设置。这个我们可以自己去选择显示哪一些内容。比如说我不想看到这个次级别的信号，那我把它给点掉就可以了。剩下的呢，就是本级别的买卖点。你看这个是2买，这个是2买。然后在时间周期上，我们可以使用不同的周期来做，这个都不影响的。你看5分钟的一样也有，这是3买1卖，对吧？除了数字货币，我们比如说看美股，美股也是可以用的这个，只要是 TradingView 上面有的这些标的。所有的标的都可以使用，非常的强大。你看，然后这里还有一个比较好的地方是它的警报功能，我可以打开给大家看一下，它的警报功能是比较齐全的。你看，这里可以订阅所有的买卖点，就是本级别、次级别买点卖点都可以，或者说我就想做这个大小级别共振的买点和卖点，这里也可以，这里可以，它把买点和卖点也分开来。或者说有一些我就想做这个本级别的2买，这里也可以2买。这个是非常强大的这个功能的。然后这个警报呢是可以接到电报或者是钉钉企业微信上面的。中枢，这里值得说明的是什么呢？就是中枢的扩展啊、新生啊、延伸啊，它都会自动去帮你绘制的。我觉得这个是比较牛逼的地方。如果大家喜欢，可以欢迎大家来体验这个缠论的策略。OK， 今天就先跟大家介绍到这里。如果有什么不明白的地方，都可以给我留言。